主子来了，将廊桥降下，让他们方便过来，别把人掉下去，将水弄脏了。这时，一声不男不女的笑声响起。那个谁，我上次有没有说过，如果你再这么笑，小心本阁主将你的嘴给缝上。此时的备询并不怕他们知道自己的身份，这些人都不是南境的人，而且江湖中的人说的话，别人也未必会信。再说了，自己已经嫁给凤千爵，就算别人知道他就是无尘阁的阁主，又能怎么样呢？难不成还有谁有本事能让凤千爵休了自己不成？想来聂某来的不是时候啊，坏了摄政王和阁主的新婚之夜了。你知道自己来的不是时候还来，是不是上次挨打没挨够啊？其实本阁主倒是很好奇，你到底是男的还是女的，还是不男不女的？主子，传说的半男半女。放你娘的屁，老子是男的。要不阁主亲自来验验？还是不了，本阁主对你这种东西过敏。我这种东西过敏？这等小事怎用王妃出手？本王去验验就好。你这不是内力。确实不是，不过是不是内力跟本王揍你没有任何关系。王爷别忘了验身。我还是觉得王妃来验比较好，毕竟男人和女人才更有意思，不是吗？本王觉得你还是不男不女的比较好。原来摄政王还有这种爱好啊，也不知道王妃知不知道你和那荣王一样是个好男色的。我家王爷喜不喜欢男色，我还能不知道吗？退一万步说，就算我家王爷喜欢男色，也肯定看不上你这种不男不女的。本王只喜欢寻儿。突然间，从墙外跃进10个黑衣人，真是没新意，每次都穿黑衣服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他们是来刺杀的一样。好，我记住了，下次一定让他们换衣服。既然王妃觉得没新意，那我就给王妃看点有意思的，就当是给王妃的新婚贺礼了。动手，记住，别伤着王妃。请开始你的表演。喂，捏什么玩意儿的那个？你的功夫是跟王八学的吗？打个架还缩脑袋。人家这不是还得留着命，将来跟王妃共度余生呢吗？王妃要不要考虑？主子，您看什么呢？天上有东西，听着像是鸟，好多鸟啊！主子，密密麻麻的一群，冲着咱们这儿过来了。魏泽听见米冯的叫声，马上从战斗中抽身，从怀里拿出一个特制的哨子吹了起来。别睡了，赶紧的，干完活啊，给你吃鱼，好多鱼。费银子，费银子，出来干活了！费银子，费银子！王妃，你看这摄政王府穷的，打个架还不停地喊费银子。我看不如你就跟我走吧，我保证带你到处吃香的喝辣的。怎么，你的盟友都跑了，你还想留下来喝杯喜酒吗？费银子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是敢给我装死，明天我就把府上的鱼全都炖了，保证一条活着的都没有。你听见没有？费银子，费银子！这时一声极其不满的鸣叫声从王府中不知道哪个院子传来，一个翅膀扇下去，就将天上的鸟儿扇下来一大片。这鸟骂得挺脏啊。主子，您还能听懂他在骂人呢？听不懂啊？不过看他的样子就知道肯定是在骂魏泽了，而且骂得还挺难听。那些鸟儿身上也不知道有毒没毒，我先点个驱毒药，以防万一嘛。老张头，其实你还是挺厉害的。那是，我可是神医呢。那神医不知道你有没有驱虫的药呢？驱虫？驱什么虫啊？那就是你脚底下的不知道是什么品种的虫子。蜜蜂快领我，领着我和我的药箱去放掉，有病了，要死人啦！
华善站在贝寻的身边，看着满院子不知名的虫子，又看了看自己的脚下，10步之内居然连一只都没有。睁眼！这要是撞主子身上，你信不信主子能把你丢下去喂虫子？为什么这些虫子不过来啊？怎么的？难道你还想让他们过来咬我不成？不是，我就是想知道原因，看看能不能研究一下。一般的药只能驱赶同类的虫子，现在这么多，居然一个都不敢过来。你能不能闻到主子身上的香气？能啊，不是一直都有吗？你别说啊，还挺好闻的。要不是香粉是女人用的，我都想用用了，闻着心情多好。主子从来都不用香粉，而且这会儿身上的香气越来越浓郁了。别问我呀，我不知道。那个，要不您下去飞几圈？回来吧，小祖宗，快回来吧，虫子过来了呀！我知道怎么对付他们了，快回来啊！哎呀，快回来呀！你让本阁主出来飞一圈，本阁主就得出来飞一圈啊！你让本阁主飞回去，本阁主就得飞回去。本阁主不要面子的呀！我错了，小祖宗，你快回来吧！我最近又研究出了好多有意思的丹药，让人跳舞的，让人唱歌的，还有让人不睡觉的。总之就是好多，都给你，全都给你。小祖宗，求求你快回来吧！要爬上来了呀！说吧，怎么驱虫？快，将这小祖宗身上的香气扇过去。你们两个还傻乎乎的站在那儿干嘛呀？快过来一起扇呀，快点儿！别扇了，把你那破袖子放下，上一边站好。不行啊，小祖宗，得将你身上的香气扇过去才行，不然……话还没有说完，身上的衣裙无风自动，一阵阵风从他的身上发出，冲着摄政王府的四面八方吹了过去。那个，原来还能这样啊！有武功了不起啊？不就是我不会武功，本能的用了自己的方法吗？哼，笑吧，现在你们谁在笑，我都记在本本上。这么爱笑，等我研究出来笑药，一人给你们喂力，笑死你！你这女娃娃有些意思啊！如果能给族长带回去，族长一定会很喜欢的。夫君，他说话的声音让我想吐。随即掏出一把匕首，冲着那黑衣人扔了过去，直直地插在那人的脖子上。凤千诀，快躲开！同一时间，那黑衣人全身炸开，无数黑色的虫子瞬间飞了出来。居然，惠子，快点火把，烧死他们！那些飞虫身上都有尸毒，千万别用手碰。居然用自己的身体养虫子，真是恶心死了。凤千诀不是杀不了聂宁，而是他觉得这个人身上有古怪，故意留着他的。今夜打扰了，王妃，我们来日再见。抓起张子时头上的簪子就扔了出去。我的簪子，赔你1根更好的。那我要2根。行，2根就2根。